朝鲜销毁核武。川普不信，中俄不许。问题是藏哪里？藏中国是首选。博文社独家。川金会谈使得川普的支持率大增。而川金会前，金正恩短期两次见习近平，川普一再表示需要习近平在朝鲜上帮忙，中国在朝鲜问题上的分量不言而喻。中朝关系近年出现微妙变化，兄弟般友谊因中韩建交逐渐恶化。博讯新闻网早在2012年6月曾独家报道，2006年朝鲜核试期间，朝鲜方面曾经派兵越境进入中国丹东，杀死对朝方核试验进行监测站的中方人员，包括解放军总参谋部的军官。2017年2月，金正恩在马拉西亚机场毒杀胞兄金正男，博文社曾独家披露，金正男是中国多年培养的清华接班人，后中共高层外界怀疑周永康向北韩泄密，导致金正日在死前临时废掉金正男接班的安排，金正恩上位。金正恩于2013年12月处决姑父，清华派张承泽。中朝关系恶化，有中韩建交的因素，主要还是中共押宝安排被搅局，朝鲜近两年基本处于反华的状态。美国过去一年对朝鲜强硬态度，让金正恩有了危机感，他清楚，美国进行实战性评估，再找出除掉金正恩的方法。金正恩为了保命、保皇位，不得不做出姿态，向美国示弱。川金会，金正恩要求美国保证其政权安全，即不军事攻击，不制裁，答应在一定时期内无核化。华府希望川普总统任期完成，即2021年前能实现朝鲜无核化。朝鲜无核化要全面、可验证和不可逆转。6月30日，美国全国广播公司 NBC 引述最新情报评估和官员消息，指控朝鲜近几个月来在多个秘密地点增加核武燃料生产。朝鲜监察组织38北线引述6月21日的商业卫星图像资料，称朝鲜宁边核科学研究中心正以高速进行设施改善工程。美国中情局拒绝评论。美国国务院称无法就情报事宜做评论，白宫亦没有回应报道。博文社据知情人士透露，朝鲜一直是中国的兄弟，俄罗斯则是盟友，而朝鲜核武技术则是中共秘密提供。朝鲜和美国谈判或者是否契合，肯定要两个大哥点头。事实是俄罗斯、中国都没同意朝鲜契合。因此川金会对金正恩而言就是糊弄一下美国，再缓被军事攻击。对川普而言，他也根本不相信金正恩，但川金会以及金正恩承诺契合，使得其在美国支持率攀升。对川普而言，这就够了。现在的问题是，川金会后双方承认要全面、可验证和不可逆转，让金正恩最头疼的是现有的核武如何藏，藏哪里？消息人士告诉博文社，金正恩首选是藏中国，已经提出要求，但目前习近平并未批准。